一家人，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缘才能相聚，有心才会珍惜，何必让漫天乌云遮住眼睛？因为我们是一家人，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福就该同享，有难必然同当，用相知相守换地久天长。我喜欢一回家就把乱糟糟的心情都忘掉，我喜欢一起床就带给大家微笑的脸庞，我喜欢一出门就为了可能和世界的美好打拼，我喜欢一家人梦朝着同一个方向创造。当别人快乐时，好像是自己获得幸福一样；当别人受伤时，我愿意敞开最真的怀抱。当别人生气时，告诉他就算观念不同不必激动。当别人需要时，